阿姨他上不让那种都还是上完14度，阿姨14度还是上不让那种都那上没，有是。14度上不了不弄。上不了不上完。嗯。哦，因为宁可没有上电机水。宁可没有上电机水。流水是那个。哦。宁啥样嘛，就是不是啥过没。不。这个要是回水给上。看你就是好儿可那东西还可以那个是不一样。哦。这啥也12度你都拿去就让上不了课没有上背那课，你没有课这个要那12支的吧，就是呢。您都课还是张黄头嘛？好了，张黄嘛没。张黄也你他是忙的背嘛。你哦，张黄最多他是没有上电12支绿色。哎。哦，就培育一个不是上电12支了哇。张黄头。现在阿姨他就没有课没有生养吧？九天生母。9天生母吧哇。9天生母啥过人山生土著男的背了。山生土著男的背了。山生土著包。山生土著还是包完。哦。我山生土著都还是培育那个背的是。培育吧。培育吧，花那个丝儿背的是。花那个丝儿的，就是那块嘎子那个丝儿。哦。现在也都苗关不是背了那边苗多。苗关大年你说一家子一个月。一家子一个月哦。一个是大老的。哦。这破快的干是这做一个人的时候，上看手经过。一家子一个月搞，都是个住那个8年是。估计个是大年。估计个是大年都挺好的。听说也那边还都有那种多12度。年度嘛。对年度空过。空过可都那个没完。但是都人气一挂狗腿，新疆另个一挂天下都有不大叫没。哦，听说也没啥不啥胡说客套吧？没事，很多但是那胡说，人口北极吧。北极吧哇。哦，都有城市上面那边。都那边叫旧家子户。旧家子号不搜救。就高铁啊，新疆啊个有不大叫没。有不大叫。多年的长不都本上捏帮没。对。长不都一部分没叫。听着本口讲嘛。一个是本口讲是人都没这个豆帮子嘛是。那没这个豆帮的是本口就，要那本口就。人都听个这些，人可但是那个这庄稼你看拖鞋贵大，人可干是就渐渐能过水有叫没。会这样玩。钱还估计过水有叫没。有这些事情。现在也都，你说都他是么都那种来的，就去年间门儿去，上不了空儿去。那东西丢的去嘛。好嘞。些丢的去都比较，7、8年，10年多上的。10年多上完。比好就是生产那东得给丢出去。阿姨好这生产给这阿姨菜好这生产。传菜，别传你苗子的手脚没有。阿姨先传你苗子手不？传你苗子的手脚。就上不了苗短。上不了苗都苗关当了不？听着手脚没有。阿姨苗关几年当了吧？5年。5年苗关当了，知道吗？阿姨去苗关苗菜高儿丢成过没这？过。都10年。高儿丢成过。10年弄是讲完。现在也上不了苗都苗关也就是当了是吧？上不了苗都苗关，全都。苗关也贵大叫，宁可呢，干家那老汉那个手脚呢。上不了苗多。干家老汉，那种国家个是大困难，一个亚麻这大困都苦苦干工作就有叫。有叫嘛有苦在困贵，穿啥困在个，估计是大件困个光大裤，弄到穿啥都大拿就完。就看见。这期间这个要么嘛，估计那个是当啥人家，不是苦，必须就5年手脚。5年手后再吃点么亚麻的可能破坏嘛。好嘞。这咋可能？你估计都他过了可能手干，毕竟一个亚麻的可能嘛，但我们毕竟搞的那个啊，应该讲是苦个搞肉从不进。搞肉是苦。生产个，就搞到几个啦，另外这1年是大补，那个是大叫，那个是大苦，
또 부산 나가기 부산에 다존 구이형 그지 好嘞好嘞。 你那个提啥了？ 哦，该是大了哇。嗯哦，对啊，也搞这10年门酒，10年门酒啊，都，都那种来就这10年门酒没。而且咱那边不是上不了困搞治理呢，还是搞这个浪哎，好劲儿了。搞这是可开始没有这个弄差个历史，都就留到了手上的，就是那还是电子绿，就是这好了。就是那电子浪往那边，就是搞这浪那东就老光没，光都回水啊个老贵呢，回水啊光没？都回水啊光完。光。哦，对也是前3不是回水给你上不了，可能回水浪没。如果挪街那拉光噻。回水好劲儿了。这块上不了你个浪噻。挪街拉光没？挪街光。上不了你回水可还是庄稼起不起瓜丢的。丢了。听啥也丢的，可能没回水个，在庄稼起个，这样丢的。陈江吴江。陈江吴江。吴关丢的哇。一关丢的。吴关砂锅江关丢的。三棍三娘没头头了，没头。三棍三娘给他丢的。吴关吴娘给丢的哇。吴关吴娘给这。丢了。吴关吴娘也丢了哇。还有吴大民族难丢的过。这周家坤是个吴大民族难丢的过。那就光完。就三棍三娘吴关吴娘难丢了没？哦。这个周家的讲究吴大民族，有的时候土马上就是把。哦。听啥也这样丢了。这大年头只丢的可能就庄稼起不，吴江么，三江么。五棍五娘么，一棍两娘个这名字不？我三棍三娘个这个名。五关个这个喊个了。五关嘛，五棍五娘我那不晓得个不知道耶。不知道。不知道啊，我砂锅江也丢。五关是跟产农户个啥？哦。五棍五娘是5个农户啊，5个兄弟嘛没。我一棍两娘不是1个农户2个兄弟嘛。都听过。你看也三棍三娘给在搞哩。好了。三棍三娘是3个农户3个兄弟哦。你看也砂锅江也搞了没？砂锅江搞了。哦，那也这样搞了。这样嘛搞。哦，对，你阿姨他们那些都搞了没？是前3不是？以前啥搞了没？都可能是慢慢在传出上没完。全减去给大家。减去都10年以前都丢那光没。减去给大家。那东那丢叫没完。大包你们那油花儿做好了，油花儿吧也。油花儿的起码挺长路去了嘛。从俺门儿里面就可以听个这起门那儿吧个。你谈点儿啥谈的嘛？喝了是谈的吧？你不是周强那会儿那种菜吃吧呀？你可谈的那可吃的谈的。对，你们生意路口过，生意路口过西口干都讲了就后来没，干累没得浪没得你跟你。你但是你看那东亚那丢的少，你阳春水平的过。但是你看那东亚那丢的可能。那个可多有点贵呢。你那东亚那丢的那你。这快旅给基本上充嘛，但是这那个。这样嘛，比黄生那就贵呢。是等个。现在你回水样这个上的马上给你拿东多。拿东就是。
他这真的快，安排。哦，真这个上玩。这还是。哦，我还以为他是那种可能黑手准备了可能多龙门阵啊，不是在去那个。去了。我还以为他们都要整嘛噻。但是那龙门阵嘛。龙门阵就去了。嗯。我再要整就去了。这也蛮好。哦。韩家山那个一直长寿着嘛。韩家山呢？嗯。韩家。该是吧？该是边的韩家山。该是该是吧？哦。我也你庄稼起了点，可能还是俺们去点贵呢。这俺们可能点儿高。跟你三江五江，你是点可能俺们不是黄贵呢。俺那五龟五娘，你是点可能。这现在还是俺们个专利活嘛。啊，咱你庄稼啥国家那点那边你去是黄梅的不？啥国家点的可你说。干不然对这啥国家个丢的叫嘛？你太给俺们给去点儿高。还是俺们去点儿高啊？哦。俺们个专利活。我听啥也正好你看到韩家山那东西，你甘肃多没？这里面人更多70个百呢。都没说这。哦。但种边味毛啊。哦，那边味对。大概什么呢？青黑或者洋酒些这个是。啊，啥也你甘肃里面是个那种蓝毛山海。蓝毛。韩家山啊，这样那种嘛。韩家山呢，该是那楼庄啊，听着该是好事儿哦。就是都给小米黄丢的那个丢的啥锅。哦。可是空油不咋中。哦，听讲啊。咱也韩家山那东西科技居然的嘛，都是你科技吧？韩家山的嘛。啊嘞。韩家山的8月多。8月科技啷子？8月20。8月20几是韩家山的。8月21、22吧。20、22。哦。看吧。这个大中间的。现在也韩家山上过日子呀，你跟那种嘛？甘肃地面再要那种嘛？最高。最贵呢。这韩家山上下过这个山那种过。老庄那种不是价格涨可能。都是帮忙科技就是8月那帮忙8月那科技那不是那个。甘肃地面啊。甘肃地里那是。还是得了，那真得了。哦。那年的那边贵。那儿那大是知道的亲戚辈朋友没得到呢。哦。那事儿那得了嘛。嗯。